所谓咳嗽变成哮喘呢，这个名称呢是变化很大的。以前呢叫做异型哮喘，变异性哮喘，或者咳嗽型哮喘，或者演烈性哮喘，是这样叫的。一直到82年才有咳嗽变性哮喘这个名称。到94年呢，这是那个就是世界哮喘防治倡议才证明咳嗽变性哮喘这个概念。那我们国内呢，大概儿科呢，大概是86年有这样的报告，但还不叫做咳嗽变性哮喘，一直到2006年我们才叫做咳嗽变性哮喘，并且制作了这个诊断标准。所谓非典型呢，它是有哮喘一些基本的特征，好像那个有气道的肌酸细胞的炎症，还有气道的高反应性，甚至有那个气道的结构性的重构，还有呢，它一个特点呢是有一个突然发作，还有这个拒绝性的有这种情况。它也可以有诱因有那个激发因子，好像运动寒冷空气这些都可以有引起这些所以呢，它就是具备哮喘一些基本的特性所以它是跟哮喘是差不多。那为什么说它是非典型呢？它本身就是它缺乏哮喘那个突然发作引起那个喘息这个症状，就是没有喘息这个症状，所以它说是非典型的这个情况。在儿童呢，它往往呢就发生在夜间。